会介意你因为募款跟企业家走得比较近吗？真的没有走近，我都直接是跟企业家的老婆比较近。很聪明哦。对，因为这本来就是基本礼貌啊。从枕边人下手。你怎么可能？对，你怎么可能要去跟人的？因为我们是女性嘛，毕竟也是长得漂亮的女性。对，跟男生接近的时候，这是一种礼貌啊。你绝对不可以让身边的枕边人不喜欢你。所以你最聪明的方式是让枕边人喜欢你。最近还在生气吗？生什么气？生气那个登山女神的气。没有生气哦。我们今天没有这个话题。我没有生气啦，真的。所以看到他募款被冻结，有没有觉得很痛快？其实这个部分就是我没有要针对这个部分说什么了，真的。对对。最近募款金额有没有在往上冲？目前的募款金额我可以跟大家报告，因为我每一天都会收到报表。目前的募款金额是1800万左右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对盈余的盈不是盈余，就是剩就是我们都已经捐出去了，然后在账户下面的余额是160多万。那老公会介意你因为募款跟企业家走得比较近吗？我很厉害，你好棒哦。OK， 这一题我就可以回答了。OK， 我真的没有走近。我都直接是跟企业家的老婆比较近。很聪明哦。对，因为这本来就是基本礼貌啊。从枕边人下手。你怎么可能？对，你怎么可能要去跟人的？因为我们是女性嘛，毕竟也是长得漂亮的女性。对，跟男生接近的时候，这是一种礼貌啊。你绝对不可以让身边的枕边人不喜欢你。所以你最聪明的方式是让枕边人。正当的，但是你的名目要正当。